八月六日消息，邓紫棋在社交账号上晒出和外公的合照，并配文：珍惜眼前人，多陪伴，多珍惜，争取时间去爱。外公八十大寿，刚好能赶上在上海为他庆祝，幸好没有错过。照片中，邓紫棋戴着帽子，笑容满面，外公也精神矍铄，一脸慈祥。粉丝看到后纷纷表示祝福，祝外公身体健康，快快乐乐，一起老年 disco， 哈哈哈，真的一切都刚刚好。外公真的好帅，八十大寿快乐，祝外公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